鬼子在你2点钟方向的石头后面。老大，你怎么来了？那现在医疗队不是没人保护了吗？我有安排，尽量没把鬼子打死。打腿。为什么？执行命令。队长，果然不出你所料，雷市这边潜伏的日本人已经撤退了，估计是朝你那个方向去支援了。老罗，最快时间排雷。是，给我2个小时。注意安全。老罗怎么排雷去了？我也不知道。不知道。小西，你的8点钟方向5名鬼子增援，小心应付。小西，我这人受挫，不要久战太深。给老罗多争取半个小时就行。
和老罗把鬼子往里塞进，绕一圈就回寨子。我和尚文把水背回去。走走。 咱俩找个机会把这俩日本人给干了算了。行，这两个鬼子不简单，他战术和打法跟咱们很像，被缠住那就麻烦了。接着跑。把鬼子绕迷糊了，咱们得想办法撤回寨子。医疗队不能失掉保护时间太久。行啊，少爷，不愧是突击连连着，这么有大局观。 你放心，天亮之前，我一定会送他上坛城的。小姐，不对呀，咱们是不是跑太快了？日本人没影了。让我打掉点心慌了。怎么了？哪儿不对啊？不知道。 寨子，军官，一哥，老罗，鬼子没偷袭，我在呢，他们敢吗？队长呢？我不知道啊。 不过跟我一块儿回来的，这一转眼功夫不知道跑哪儿去了。我们家小姐呢？人都没了。你一直在屋里守着呢，你问谁呢？我打个盹儿的功夫，人怎么不见了呢？老罗，队长安排你去排雷，是不是秘密给你布置什么任务了？队长现在应该已经走了很远了。走远了？什么意思啊？急什么？队长只是告诉我，咱们要明修栈道，暗度陈仓，趁着你们俩打水，去吸引日本人注意力。我去雷区排雷，他趁机跑出去送信儿。那我们家小姐是不是也让那姓洪的给拐走了？队长没有跟我说他把胡医生带走啊。刚才追着我们的两个鬼子突然掉头走了，我现在知道他们去哪儿了。哎，你们去哪儿啊？净耽误事儿！不，这队长的计划咱们得执行啊！凡事往好处想，就会给人带来希望。你看，你就高估了你的对手了吧？
把它取消了。我的任务是保护你。可是如果没有人出得去的话，所有的人都得死在这儿。这是你说的，忘了吗？如果我都走不出去的话，我也不会后悔的。但是因为我害死了所有的人，我不会原谅你，我也更不会原谅我自己。侯子健，我相信你。你要活着，一定要活着。你要活着，你要活下去。
先生、賢明な判断です。特産では水眼寺を総達を利用して我々を騙そうとしてた。そしてあの中心人物はもう一人の女医者と隙をついて我々の封鎖を突破する。結果は先生、特産隊の上医者はすでに我らに消した。だがその中心人物はとってもずるくでやっつけなかった。途中からまだ他の特産隊員が戦闘に入って矢沢を撃退するしかできません。今矢沢はまた集落の中に引き込んで隠しました。中国特戦隊と集落の人たちがしっかりと中に閉じ込められていて、戦略を中国軍に知らせないと確定できれば勝利するのは我々だと期待できる。はい。明知道送信危险，为什么让胡医生去？真想听听你这是什么狗屁计划！计划一旦说出来就无法执行，你们谁也不会同意。这么危险的任务，你却让我们家小姐去，我他整死你！干什么你？都住手！都是自家的兄弟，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自乱阵脚、大动干戈的，就不怕外人看着笑话？队长，你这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你倒是跟我们解释解释。解释什么？人他妈都死了！胡医生还活着。三浦、地雷原は破壊された。日が落ちたらもう一度埋め直せ。はい。司令部からの連絡があった。小栗の砲兵軍は移駐しているおよそ3日後、集落に進むそうだ。その間には何一つ不測の事態も許さない。しかし先生、今集落に住んでる人は我らの予想通りにいなくなってはありません。水源を抑えておけば3日も持ちこたえられると思うか。疫病の仕込みは完璧だった。中国医療隊が突然介入しなければ今頃は。先生、何がおかしいですか？中国特戦隊は集落を突破するときはどうしてあの女医者を連れて行くんだ。中村、本当に女医者を撃ち殺したのか？先生、確かです。東口、すぐ中村と現場に行って女医者を見つけ出せ。はい。
了水源，送走了胡医生，鬼子一定会在晚上采取报复措施。大家要提高警惕。放心吧，老大，我看他们没几个人。救命啊！快来人啊！来了。鬼子耐不住性子，主动出击了。上官老罗，寨子里搜。是。阿曼哥，连草和阿叔也被杀了。阿曼哥来了！阿曼哥，阿曼哥，阿曼哥，大家不要乱！队长，是日本人的反步兵地雷。你带着上官，寨子里排雷。是。阿曼，这只是鬼子的试探性行动，他们还会有更大的破坏，要提醒大家严密防范。阿旺，告诉族里青年，今晚谁也不要睡觉，都到外面巡逻。是。还有，一定要告诉大家，碰到鬼子不能硬拼，要及时通知我们。好，跟我走！哎，快！看来你安排的霍瑞假死、送信的计划被鬼子识破了。我们这次遇到的是个高手。順調です。最近よく小さい頃を思い出すうちに潜り込んだ毒蛇を何匹か殺した母さんと弟を守るために私はどうやってその毒蛇を殺したと思う？先生、どうやったでしょうか？忘れた。忘れた？我跟你们说件事，等他过来。哎，日本人要对我们下死手了。哎，不是还有中国军人保护我们吗？哎，就他们4个人能保护得了我们这么多人吗？日本人在暗处，谁知道他们会什么时候闯进来？到时候山神也救不了我们。那咱怎么办啊？唉，现在待在这儿就是等死，不如跑出去。跑出去？上次阿东他们的教训，你给忘了？日本人在外边可是布了地雷。现在情况不一样了，白天中国那个女医生不是已经跑出去了吗？这说明啊，这地雷已经被清除了。那咱们什么时候走啊？事不宜迟，天亮就跑。好。你们两个是怎么回事？阿曼哥的话都不听了，看阿曼哥怎么收拾你们！怎么回事？阿曼哥，他们两个是寨门口的值守。今天早上，阿光和几户族人就在他们两个眼皮底下跑出了寨子。阿光他们跑出去了？对，拦都不拦。阿曼哥，待在这里活下去的希望更渺茫。阿旺，按照族规处理他们两个。严密把守寨子门口，绝不能再有类似的事情发生。好，
看我怎么收拾你们两个！阿曼，我有事要跟你说。好。现在外面暂时安全，你可以带着族人先行撤到其他的地方。日本人昨天还在搞偷袭，杀害我族人，他们已经丧心病狂，怎么可能眼睁睁看着我们逃出去呢？说不定，他们已经设下埋伏，正等着我们自投罗网呢。鬼子没有在寨子的周围重新布置雷区，这出乎我的意料。或许他们是故意为部落的族人制造了一条逃生通道。日本鬼子希望我们都逃走，这很难理解。鬼子大动干戈，无论是制造异形还是控制水域，其真正的目的就是将部落的族人全部杀死，然后占领你们的寨子。可是现在疫情失败，他们的战略又因为胡医生的离开而暴露，所以他们才出此下策，利用偷袭的手段制造恐慌，将部落的人全部赶走，然后把我们的家园变成他们的军事基地，是这样吗？所以你们要尽快离开，否则他们还会制造更大的偷袭，其手段可能更加残忍、血腥。那我们还能回来吗？我们特战队会在这里等候大部队的到来。等我们干掉鬼子，你们就更安全的回来。你们不和我们一起撤离吗？既然有机会逃出去，为什么还要留下来？我们要留守在这儿，等鬼子的大部队到来之前，我们要尽可能的拖住他们，为我们军队的到来争取时间。你们4个人去对抗一支强大的日本军队，这不是找死吗？这就是我们来到这里的真正使命。可是这很危险。阿曼，为了全族人的安全，你不能再犹豫了。也许这是最后的机会。阿曼已经带着寨子里的人准备撤离。我们现在守着这个空寨，要做好和鬼子决一死战的准备，为张团长的到来争取时间。与其被动的等着鬼子上门，不如寻找机会主动出击。老大说的对，没有寨子里人的牵绊，咱们能打个痛快。布置任务吧。你和上官在寨子布置火力防线，防止鬼子突袭。我去林子寻找战机。是。我呢？在我身后，负责策应，精准打击。明白。先生、どうやら住人たちは撤退するそうです。先生、司令部からの命令で遅れの砲兵部隊は行動を繰り上げた。勝利するにはあと一歩だ。怎么了？咱俩不是外人，我可就直说了。说，你赶紧重新分配一下任务，让我在你后面策应。我枪法又不比齐哥差。为什么？毕竟你们俩刚因为胡医生的事弄得不开心，如果有什么危险，上官，什么是兄弟？我就是你兄弟。咱们特战队不都是兄弟吗？他加入了特战队。他也是我们的兄弟，万一是你一厢情愿呢？我相信我的眼光，也相信小七的为人，就像我相信你一样。我想多了。
各位族长族幼、家人们，在山神的庇佑下，我们生活在这里已经几百年了。如今，日本鬼子带着枪炮来了，我们平静的生活再也没有了。我们很多家人都死在了日本鬼子的魔爪下，你们怕了吗？不怕，不怕。我们都知道，走出去可能会生，留下来可能会死，但是哪里才是我们的家？这里，这里！日本鬼子想要霸占我们的家园，我们能拱手相让吗？不会，不会。好，我现在以代行大长老的身份命令所有部族的女人们，统一进入公寨地窖。男人们在外面保护，就算死，我们也要死在一起。什么？洪队长，日本人想要霸占我们的家园，我们怎么能拱手相让呢？我们的部落没有懦夫。这场仗我也没有胜算，按照我的原计划执行。洪队长，你跟我阿爸说过，如果有一天日本人闯进来，你们会跟我们一起并肩作战。现在，我们是一家人了，我们的部落不会抛弃家人独自逃生。我相信，如果我阿爸活着，他也会同意我这么做的。一家人。好，我们同生共死。同生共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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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生、住人たちは最後まで戦うつもりです。死に急ぎのバカ野郎どもめ。先生、攻撃を始めましょう。奴らを徹底的に潰す。7人しかいない。一撃で必中できるか。先生、このまま退陣してるわけにもいかない。送りの砲兵出動までもう時間がありません。先生、確かに人数は少ないけど、
大日本国の戦闘は残り一人でも走る勇気を失うなど教えられました。その必要はない。戦う方法はたくさんあるが、戦場で命かけるのは一番簡単で愚かなやり方に違いない。だって優秀な戦士は周りを利用して彼の戦闘に有利な環境を作り出すのだ。お前たちに質問する。森の中に生活する人の恐れるものは？火だ。这鬼子一天也没个动静。没准日本人看咱们众志成城的，知难而退了呢。你什么时候见过知难而退的鬼子了？他们已经严阵以待，我巴不得他们赶紧上来，跟他们打个痛快的。天快黑了，要是能扛过今天晚上，就又多争取了一天时间。黎明之前的夜晚往往是最安静的，周围不知道有多少双眼睛在盯着咱们。胡医生要是能带着张团长赶到，那是最好的结果。但要是没赶到的话，不会的，放心吧，队长。再说了，咱不早就做好了以身殉国的准备了吗？再坏，还能坏到哪儿去啊？先生、十分の良し枝を切り取りました。どこに置いときますか？風が火を増す。風が強いところに置く。先生、どこにも風が。せいぜい30分だ。風が来るんだ。森の法則と季節風気候が詳しいのなら何の躊躇をする必要もなくなる。孫子兵法曰く、天とは陰よ、官所時勢なり。優秀な戦士はきっと天の利地の利人の輪を利用し、より多くの成果を得るのだ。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命令だ。木の枝を3つに分け、集落の西南方向に置く。10メートルずつ距離を置く。天下の指示を待て。はい。10分後お前と中村東口が
集落の東北西北の隅に潜って散らばって攻撃しろ。覚えろ。お前たちの目的は集落の人と特戦隊の注意を引くことだ。風があったらもうどうしようもできない。终于来了，是东北方向。我去会会他们。七哥，我跟你去。西北方向也有鬼子，阿旺，你带着人过去看看。好，我听着是迹象，我跟阿旺一起去。等等，鬼子人手不多，却采用多点袭击，这里没有诈，小心点。明白。走。走。老罗，什么情况？队长，对面真有一挺机枪，突击不像突击，压制不像压制。形势不明，不要轻举妄动。收到，大家注意隐蔽。老曼，你守住寨子，保护好女眷和医疗队的安全。你去哪里？我去小吉和上官那儿，注意安全。兄弟们，提高警惕。是。去。没事了。赵队的肉就这么跑了？万一这肉里有毒呢？老大，咱们都是百毒不侵的，管他那么多呢，消灭一个是一个。别那么多废话。大家先回寨子里把守，走。好，好。哎呀，这是谁干的？把树枝给削断了。这还没有到准备过冬柴火的时候。大家去周围看看，还有多少被砍断的树枝？好。这有，这也有，这边也有，这边也有，这边也有。什么风向？什么风向？老大，这怎么回事？西南风，会叫放火。突然发起山火呢？这是漫山遍野的着起来，扑都扑不灭啊！着火了！着火呀！救火呀！快点！快点救火！快点！快点救火！快！去！
别追了，回救我！撤！撤！拿水来！来了！連隊長、部隊を出港しました。深い将軍に報告しろ。すぐ出発。はい。先生、風はきっと毎日ある。今夜も囲って攻めてやれます。同じ方法は1回だけだ。それに時間は間に合わない。大栗の砲兵部隊はこっちに向かってる。だから今日はこの集落を丸ごと消さなければならない。先生、我々だけで強行するですか？そうするしかない。報告いたします。将軍の命令により協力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親父は将軍閣下はすでにここの状況分かったのか？将軍閣下は念のために我らをここに拝見した。遅刻してないんですよね。ちょうどいい。はい。喝点杯吧。谢谢。见下面了。黄大哥，喝粥。今天你们为了我们这个部落这么拼命，我真不知道该说些什么来感谢你了。那就什么都不用说。就算这次蕊蕊姐和张探长的部队没有赶过来，能跟你一起保卫我的家园，我这辈子也值了。你才多大呀，就一辈子？第一，胡蕊肯定能回来，有你洪大哥和我们在，你把心就放肚子里吧。第二，你能不能给你洪大哥夹碗咸菜？有人受伤吗？有2个族人被日本人打伤了，不过没什么大问题，你放心吧。可是我听我阿哥说，如果这次是日本的炮兵先赶到这儿，那么就算蕊蕊姐和张探长的部队赶过来了，我们也没有可能胜利了，是吗？我走，我走。有意见，所有站起人往回撤。好，再快走。
张团长，长河，让伙房马上给胡医生送点吃的，快点。我现在不需要吃的。张团长，我有一个很重要的情报要告诉你。好的，别急，别急。张团长，你听我把话说完。是洪子杰，他在当地部落寨子里面。张团长，真的是10万火急。10万火急！日本人的炮兵要秘密占领这个部落的寨子，洪子杰带着特战队跟日本人干起来了。我必须马上赶过去增援，要不然特战队和整个部落都有灭顶之灾。您都知道了。从昨天晚上我们在路边发现你到现在，你一直在说这个10万火急。那您还站在这干什么？你放心，我的先头部队已经出发了。我是不放心你过来看看。既然你没事儿，我也得动身了。我也没事儿，我跟你们一块儿去。你身体行吗？可以。慢点。没事，可以。没事。走。走。喂。中国特殊大学。このような相手一度も拝まなかったのは本当に残念で惜しかったな。生け捕れ。
鬼子见识见识什么是中国军人。戦期は過ぎた。引け。行くぞ。カカ、将軍カカ、小栗の部隊は襲われた。集落も占領されました。深井省からの連絡はまだです。班长，幸好您赶来的及时啊，要不然有可能就真见不着我喽。没这么严重吧？是你和胡医生送的情报很及时，要不然我们无论如何想不到，这寨子里面普通的一次疫情，竟然是日本人精心策划的阴谋。一个小小的寨子能引起鬼子这么大的重视，这里头的事儿没那么简单。子杰，你说的没错。顾师长和盟军司令部早就察觉到，日本人在筹划一场针对我们的大反攻。现在看来，这个寨子就是他们想要实施反攻的起点。子杰，又立了一大功。起点没了，目的没丢，得从根上断了才行。是啊，日本炮兵的先头部队已经被我们击溃。顾师长打电话说，附近那些蠢蠢欲动的日本人也都偃旗息鼓了。我倒真希望是这样。チャンズこの部落はシナ軍隊によって占領された。このことにより奴らに先手を打たれたんだ。我々は作戦は無念だった。しかも作戦が暗礁に乗り上げただけでなく、奴らを我々の懐にまで招き入れることになってしまった。この件に関し何かいい策のある者はいるか。
一日も部屋の中何にも食べてない。その通りだ。先生の性格は十分正直のはずだ。瞑想した時の先生はどんなものでも食わないし、邪魔させることも許さないぞ。将軍閣下、一時的に挫折したがまだ天気はある。中国軍は長く集落に居つかないと思います。あそこを出れば小栗君の砲兵はまた出陣してあそこを占領できる。総攻撃は計画通りに実行できます。服部君、砲難に治療している武藤君に電話をつないでくれ。はい。找着了？你知道我在找什么？这眼睛里都写着呢，鬼子炮兵阵地。你也想到了？这事儿真不是咱们4个特战队能干的。我知道，可是不端掉他们，寨子的危机就始终存在。对于我们来讲，也是后患无穷。哎，找张建功团长出马呀？明天去跟他说，让他请到其他部队，协同作战。集合！往哪儿撤？当然是撤回防区，总不能在这儿长久扎下去吧？鬼子的炮兵集群还没消灭，就这么就撤了？这回出兵是解决部落危机，不是攻打日本人的炮兵阵地。任务既然已经完成了，就得赶紧撤回去，要不然我阵线拉得太长，日本人趁机攻打我的防区，到时候真的就是得不偿失了。可是我们已经知道了鬼子战略意图，就这么撤了，他们很有可能再杀回来，对部落不仅是个威胁，对前沿的阵地也是一个潜在的隐患。这个你放心，寨子附近我安置了前沿观察哨，日本人方面但凡有什么动静，我一定能够第一时间做出反应。就这观察哨，它有屁用啊！我可不能保证第一时间再把您叫过来。再说等您叫过来，黄花菜都凉了。啊？那你说怎么办？如果有可能，一把端掉鬼子的炮兵阵地。一把端掉？子杰，真要那么简单，抗战不至于打到现在还没结束啊！就我手底下这么点人，打个伏击什么的还勉强能行。要直接攻打日本人的炮兵阵地，你就是拿着鸡蛋往石头上扔，没用。您可以跟顾师长汇报嘛，请调其他的部队跟您协同作战。特战队不是在这儿吗？我们可以随时出动啊。我丝毫不怀疑你们特战队的作战能力，可是和日本人炮兵对决不是你们特战队能够掺和的事儿。
现在整个于二师和盟军的部队都在严防死守日本人的全面反攻，一个萝卜一个坑，不可能抽出部队来跟我们协同。再者说呢，我要是在这儿摆开架势，真刀真枪跟日本人干起来，那可就是牵一发而动全身，说不定整个远征军的作战局势都会因此而改变。可现在都打到鬼子的家门口了，就这么说撤就撤了？哎呀，这可不像您以往的各种作风。我也不甘心，我真的很不甘心。可现在你用激将法没用，我也是从全局出发。至于你的担忧，我会向顾师长做一个详细的汇报，下一步如何行动，还得从长计议啊。既然您不甘心，老营长，行了，子弟，这件事情不是我们两个能决定得了的，你赶紧收拾收拾，跟我一块儿往回撤，好吧？我还走不了。怎么呢？顾师长给的命令是保护医疗队的安全，他们现在还在寨子里救助受伤的族人，估计还得2、3天吧。行，那你们一定小心。日本人那边如果有什么风吹草动，千万别自作主张，让观察哨随时跟我联系啊。是，别这么低落。师座，作战处集结。邦南一带的鬼子正在快速集结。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啊！张建功、洪子杰刚解决了土著部落的危机，这邦南的日本人又来凑热闹了。先前张建功就判断鬼子可能率先攻击的地点就有邦南。张建功现在到哪儿了？正从土著部落往驻地撤呢。给他发电，让他直接赶往邦南一带，把那儿鬼子给我定死了。是。小栗君、品軍はすでに罠にはまり方南地区へ向かった。武藤君には何としても奴らを食い止めるように命令してやる。そうなればアチャン族に残るのは弓や斧しか使えん原始人だけだ。君なら必ず奴らを制圧できると信じているぞ。ご安心してください。今度は絶対死亡させません。君に3日間の時間を与える。今再びあの部落を占拠するんだ。成功あるのみ、失敗は許されん。其他就没有什么事情了，注意好好休息就行了。好，谢谢。总算大功告成了。这些天啊，真是又忙又累，还差点死在了鬼子手里。胡医生，部落的病人已经治疗完毕了，咱们什么时候也能撤回基地医院啊？这我得回头问问洪队长，争取明天就回去吧。明天就回吗？太好了！把这个再清点一下。好嘞。老大，医疗队那边任务完成了，咱们是不是可以考虑撤了呀？你们3个保护医疗队，先撤回基地。啊？啥意思啊？我没听懂。你为什么不走啊？你得把话说清楚了，不是一个人去把鬼子炮兵阵地给端了吧？端鬼子的炮兵阵地？这是师长的新命令吗？动动脑子吧，师长就给他一个人下命令，咱们都不知道。不是命令，是我一个人自作主张，所以你们不用参与。出了任何问题，我一个人承担。如果我没回来，就是死了。你说啥呢，老大？你执行任务死了，也得把我们2个带上吧？
我说队长，你这说的叫什么话呀？不是你不是总说4个人一条心吗？这个时候怎么突然就跟我们见外了？不是见外。是我没有太大把握，可是不端掉他们，对于部落和我们都是后患无穷。能干多少干多少吧。反正我不管，你在哪儿我就在哪儿，你不走，我也不走。你要说别的事儿吧，我兴许还劝劝你，这打日本人这事儿没得说呀，我肯定跟着你干。别看我呀，赶紧跟队长研究行动方案，早点完成任务，早点回去关禁闭。没事儿，关禁闭我还给你炖小野鸡吃。你以为就关我一个呢？哦，也是啊。哎呀，关就关呗。哎，别装酷了，有信就说出来，跳出来呢，跳出来。